成功与不成功跟读书多好没什么关系，但是你成功了以后有没有读书那就很有关系了。对，我看到很多人成功其实跟读书是没什么关系，他都很成功，但是成功人士他不读书他一定往下滑，而且滑的会也很惨。我们看了太多这样的案例。我觉得读书还在于要会读，我不算会读书的人，但是我争取做一个会读书的人。因为有的时候我在公司里面碰上很多人特能读书，属于智商很高情商极低。成功与否跟情商很有关系，我是把人当书看，我碰上任何一个人不管他怎么样个人我都很欣赏他，我总是从哎呦这哥们儿挺逗的啊，还有这样的想法，而且呢好，绝大部分的书我看了前面几页我基本上能够猜出后面几页，就后面的基本上的故事我能够猜出来，所以我大部分看了以后就扔掉，看了就扔。只有当然金庸的书我是永远猜不出来那时候，所以我觉得特别好玩。但是呢这个人生你是很难看，你看到一个人，就我自己觉得我们公司至少24000名员工是24000本书，各种各样的，他们每个人的人生阅历，他们每个人碰上的事情，碰上一个问题又怎么处理的，都是大大的出乎我的意料。所以我觉得呢，请在座的每一个年轻，我想给大家，看书固然重要，但是看人和人相处更为重要。另外一个呢，我记得跟 eBay 当年竞争，淘宝和 eBay 竞争的时候，有几个朋友给我一本书，说马云这本书必须得看，你看了这本书你才可以打败 eBay。 我是什么书？ eBay 出了一本书叫 Perfect Marketplace 完美市场，是指 eBay 当年是怎么打败雅虎， eBay 是怎么厉害。我就把这本书扔到了垃圾桶里，我说我希望有一天 eBay 看我们怎么打败他的书，因为你看了以后你基本上会按照这个路径去走，你就会太了解他以及别人怎么打的，你最后越走越玄乎。我看到很多人把经常就看书看多，看书呢有一种乐趣，我私心的就看了以后这个觉得挺快乐，哈哈一笑或者嚎啕大哭一场，我觉得很快乐。但是要让我看书不断去想，还得背几段背诵几段，还要经常去讲几段，我觉得这个事我肯定做不到。我这个人脑袋小，这个脑袋小，我必须要懂得小脑袋的用合理的运用方法，就是东西得忘得快。读书多有的时候就像电脑一样，电脑里面不是装的程序越多，应用装的越多，电脑越灵活的。这个程序装的越多，电脑跑得越慢。我脑袋小，我说沈国军脑袋比我大，他转一圈我已经4.5圈转回来了。所以只能跟人家比谁快啊。这个另外一个呢，我觉得看书真是看啥补啥，每个人选择。有人说哎，你给我一批书单我好好去看看你到底看什么书，我也去学习学习。我第一我说我真不看书，第二我喜欢看未必是你喜欢，你喜欢未必是我喜欢，你选择什么最喜欢绝对不要觉得丢脸，我就喜欢看小人书又怎么了，对不对？有人说哎呀，有人说马云你怎么喜欢看金庸小说，我是真喜欢金庸小说，喜欢没有对错。所以看书你觉得喜欢看也别压着，哎呀我们隔壁的老沈多勤奋，天三天两的考试看那么深奥的书，你去找两本你一定瞎了，对吧？你说你根本看不懂，你根本就是看着没兴趣。每个人只挑自己感兴趣，所以我一贯做事风格也一样，创业我永远挑自己最开心的事情做，挑最容易做的事情做，挑大家都喜欢干的事情干，最重要的事情最难做的事情留给别人。这是实话啊！我给大家讲这个，这是创业的一个秘诀，就是做自己喜欢的事情。人生多累啊，你有一个老板已经够了，你不没有老板就希望做自己开心的事情，结果又去挑一个隔壁老沈在看的书，你不就更累了？人生苦短，读书是给你带来快乐的，不是给你带来压力的。读书更不是比谁看的书多谁就行，未必。我们公司也好，外面有看到很多年轻人博览群书，我很钦佩，就像活字典一样。你问他王安石变法哪一年，
1069年啊，多少乘以多少，弄个计算机就可以了。我反正已经这么大了，这个年龄了，书也读不多了，所以我的建议给大家的建议就是说，不读书也挺好，喜欢读书也很好，千万不要觉得书读得不够多，觉得挺难受挺丢脸，没什么丢脸的，人对，你可以少读书，可以多干事，有人事干的很多，事干多当然时间有限，少读点书为自己找点理由挺好，把自己的人生当一部书，过了也就过了，翻过了把它忘了，谢谢大家，就这么点事儿。